的，所以你们手背是有什么特别的不同的训练吗？或者是怎样去维持你的手背呢？因为其实今天我们看到很多像美国棒球美国杂志有提到说超大增加，但是手背范围还是一样那么大，是有什么样的不同的训练方式吗？或者是什么样的技巧？就是体重增加不是增加我的脂肪，是增加我的力量，这样子。然后所以我的手背方面不会被影响，是因为我赛前然后都有加强自己的训练，脚力训练这样子，所以才会影响到我的手背方面。所以接下来，因为我们知道放入四十人名单哦，当下的心情要不要跟我们大家分享一下？那天是几点的时候知道这件事情的？应该半夜还是早上的时候？跟我们分享说那时候的还在睡觉吗？还是什么之类的？跟我们大家分享一下当时的情境是怎么样？我们那时候是因为我们手机都会开飞行，因为不想有人吵到我睡觉这样子，对吧？所以我那个。我听到四十人名单是，我八点半起来的时候要准备去训练的时候，然后我的经纪人，然后就打电话给我这样子，然后就恭喜我说我进四十人了，然后就很开心嘛，对吧？那听到第一个反应呢？傻掉吗？对啊，有点傻掉，因为我四十人是没有在我的。那个预期之下，对吧？就没想到这么快，突然间进入到四十人的名单。但有没有最想要跟自己分享？那时候第一个打电话，家人吗？还是被傻掉的状况下？没有想要分享这样子，对吧？就是就很想要感谢，就是从我小时候就有一个。校长，方校长，我那时候国小的时候有一度想要放弃棒球的这条路，因为棒球这条路在国小的时候很累。然后说那个方校长他就一直说服着我，然后我又重新加入了棒球队，然后才有今天的我这样子。然后还有嘉湖中心的老师们，他们也是我小时候的时候也有在帮助我这样子，然后不管遇到什么问题，他们就是会帮着我这样子，然后现在，然后有我的经纪人，然后他们就是在我的球场以外的东西，他们会帮我解决那些问题，然后让我在球场上有很好的发挥这样子，然后还有谢谢我的家人，还有我女朋友家人，在我。不好的时候，在我难过的时候，他们都会在我身边陪伴着我，鼓励着我，叫我去勇敢的去达成我所想要的目标，这样子，对吧？听起来有一点哽咽了。我相信，其实这段过程应该想的很多很多的事情，就是很多小的时候，其实有讲到说，今年一开始的时候，上二 A， 其实有一些个不适应，对不对？一些些不适应是会有，对啊，因为二 A 的投手差不多跟大陆的球质会差不多一样，所以那些直球的尾劲，然后还有那些变化球的那个跑向，会很难掌握这样子。然后听说一开始其实刚上去的时候，前面连续三场比赛。都打出全垒打的时候，那时候觉得自己还蛮有信心的。对啊，接下来然后遇到一些什么样的事情，要跟大家讲一下，分享一下。前三场连续三场都打全垒打，可是到第四场的时候，我们那天是打双重赛，然后第二场我就第一次上去打击的时候被三振，然后我想说觉得还好没事，然后第二次上去打的时候就又被三振，然后。被三振下去的时候，到休息室就是想说，是不是又遇到什么问题？然后就开始想很多。然后到第三次上去打的时候，就还是被三振。然后
就从那时候开始，之后都开始慢慢走向低潮阶段。然后好像交友发现你在场上不对劲，开始不太像他认识的张玉成。嗯。然后是交友给你一些什么样的提示啊，或者是教练特别找你讲话？有啊，教练那时候我赛后的时候，教练找我说，为什么我跟前几场的表现差那么多？然后教练就鼓励跟我说，就鼓励我说，就照我自己的想法去打，然后不要被你的成绩影响到，然后之后我才走出了的低潮那时候。其实自己也不是很满意，对不对？还是觉得自己不够好，还想要更好。对吧？想要更好，对吧？好了，其实随着成绩拉高，我相信，考验也就越大，因为每一个成绩在 EA 的时候，可能好不容易适应好 EA 了，到 2A 又遇到更多的怪物，然后又要再重新适应 2A。但我觉得中间应该有很多的低潮吧，就是我们刚才有提到说，可能全垒打打出来之后，发现连续13胜，会让你觉得，自己是不是不好？那你遇到这些低潮的时候，有没有一些教练团啊，或是朋友、亲朋好友给你一些什么样的鼓励或帮助，让你走出这个低潮？有啊，就是我的家人啊，还有我女朋友，还有我女朋友家人，就是因为我中低潮的时候，只要那天状况不好的时候，我就会跟我家人讨论，然后他们就会跟我说，就是鼓励我，跟我说不要想太多，你就把我的长打打出来就好，三振不要管太多这样子，然后就今年就改变相反，就朝着我的长打能力那边发展，三振的问题就不用管这样子，所以就今年就长打还不错，对。所以一开始是蛮担心自己三振的问题，是不是？对啊，一开始是蛮担心，可是之后就家人对我的鼓励之下，所以就没有太担心这个三振的次数。那我们确实有提到说，因为其实体重增加，其实 power 也增加，但其实完全现在是丰田国小，那时候丰田国小上，那时候是太原国小，对，然后就帮助也很多。那其实我觉得，其实还很多人都感触，我们稍后其实还是让大家来继续的来访问我们的玉成哦。那当然，最后当然我还是要恭喜你进入四十的名单啊。那明年有什么样的目标呢？要不要跟大家分享一下？明年目标就是最重要的是身体健康啊，然后球队给我什么位置，我都会把它做好我自己的本分，这样子。听说还有小小希望英文可以更好，是不是？嗯，你在听。好，那其实接下来就是我相信你的行程是非常满，要不要跟大家讲一下接下来自己的行程部分？是马上要回美国，是不是？我这礼拜六要回去参加球队的体能营，然后回来的12月23、24会有一个 YY Baseball Camp， 在桃园国立体育大学，就是请大家能够欢迎参加这样子。其实他也可以把他在美国所学的这些东西哦，能够透过我们的 YY Camp 可以教给大家，然后跟大家分享很多，譬如说哇，真从80变到120公斤这样的 power 啊，然后就是美国的一些守备的观念可以教给大家。可以、哦、好，那我们现在呢也开放我们媒体朋友现场的提问的时间，那大家有没有问题想要再问玉成的？回来就跟大家见面的方式不太一样，是进入四十人名单。那你觉得对你的意义跟你目前的心情，还是帮我分享一下？分享一下现在的心情，跟觉得这个身份这次回来，觉得自己觉得有什么不一样？嗯，我觉得还是这样，就是比较开心一点。其实我还是会，虽然这只是一开始而已，还有最后面的是比较最精彩的事情，所以还蛮开心的，对吧？所以你接下来的目标，你说之后还有更重要的事情吗？对吧？那自己的计划？计划就是看球队安排一下，然后我就做好我自己的本分去完成我所想要的东西，这样子。具体的想要的东西是，应该就是进入20人名单，站在我的舞台上表现，这样子，对吧？那玉
程其实比较少，就是也是这比较少见到记者会嘛。对。那大家其实也蛮好奇的，像刚才你有提到说，其实国小的时候好像一度对于棒球就想要放弃，可以跟我们谈一下这个部分，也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因为国小的时候，教练就很凶啊，然后就很严，然后就几乎每天都在跑体能啊，然后惩罚之类的，然后就一路撑，就不想撑下去，对吧、啊？然后之后校长就说服我们这样子，帮我踩，对，就是他就跟我说，就是，如果你放弃这个棒球这条路的话，你之后就是我要往哪里走，朝那种道路走，对吧、啊？然后我就想一想，那时候没有想到，我就下一个目标是什么，然后就跟校长讲说，我还是继续打棒球这样子，对吧、啊？那在美国这几年呢、啊，有没有发生过什么比较印象深刻的事情，或者你觉得很有趣的生活的经验？跟队友相处之类的。跟队友相处是还 OK 的、啊，对、啊，没有什么有趣的事情，对吧、啊？因为我比较不常出去，对吧、啊？其实你是一个算蛮内敛、比较害羞的球员，是跟自己哥哥跟阿德其实很像，所以你们两个遇到低潮的时候，也不见得会互相分享，不过还是会就是联络，我们会保持联络啊，对啊。对，所以大概，例如说像这段时间，都跟哥哥大概有聊到哪些东西？这段时间哦，没有哎，就那时候他去澳洲比赛的时候，然后我又给他鼓励，就是在那边就。放松，放轻松去打，就是做好自己该做的事情就好，就平常心去打这样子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你是有机会的这样子，对吧？那你这一季低潮的时候呢？那时候哥哥有讲到哪些吗？低潮，哥哥就跟我说，他就鼓励我说你很好的，大家都是看得出来你是一个很好的选手，就叫我不要想太多这样子，对吧？那刚才提到希望有一天可以上到25，目前为止印第安人在他的体育其实当然上面竞争蛮激烈，但也在这里也蛮多人去。未来如果球队想要让你转换守备位置，这边会有什么想法？我觉得多守一个位置多一个希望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就是球队叫我守哪里，我就做好我自己，然后哪里不足了就改变这样子。其实没有对我影响太大，对吧？反而是对我的出路比较多这样子，因为多守一个守备位置这样子，对。那从小到大有没有哪一个棒球选手是你的偶像？棒球选手偶像或最喜欢哪一个人？没有哎，我比较喜欢我自己这样子，对吧？今年刚才有提到就是让自己长打增加，不过打击率现在今年。如果真的要挑剔的时候偏低，那未来有没有想要再加强打击率这个部分？我还是觉得平常心去打比较重要，因为如果我改变我的打击策略的话，我想应该会影响到我的，不管是影响到我长打率、打击率，应该都会受到影响，所以我这不是问题，对吧？所以现阶段还是以长打为主，以长打为主，对吧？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